酒庄掉的时候要把脸挡起来，不要让它认出你。你好，唐一豪，我们今天在屏东的垦丁长滩休闲饭店。这是我们的1106套房。So beautiful， 很高级耶，那个 view 很漂亮。我们面对海口港，可以看到沙滩，还有港口，外面也还有户外的阳台。除了房间内有海景以外，我们的浴室也可以看到美丽的海景。你们两个跟新剧的感觉。It's like we are outside， 感觉我们在外面泡温泉，好好哦。我们196间客房里面，唯有2间房间有到高达30平，这个是其中一间，就是我们饭店里面最好的2间其中一间。哇，哎，好大的阳台，可以很 barbecue。我们有准备这种中式的整形，小朋友们也很玩。小朋友带着小孩。啊，我这边看不到，里面看得到。大家看到的这些餐点啊，都是用我们的在地食材做出来的创意餐点。这些创意餐点是由我们的主厨超体8小时做出来的。等一下我们有任务要指派给你们3位。任务吗？对，我们沙滩上见。我们长滩饭店在海口港濒临着沙滩，所以我们饭店秉持着我们的公益精神，定期至少每个月1次做净滩的动作。我们穿好拖鞋，然后穿好比基尼，我要穿比基尼。有垃圾桶，准备好了。这是垃圾哦。啊，这里的，这个一定是垃圾。有一个，笨手。这个很危险的，这个很危险，这个是一个陷阱。所以这个进展很重要。对，我们走一走，我们会救别人的命。它是垦丁最美的风景，就是在做公益。各位，你待会下去的时候，我们只会在浪脚下。万一你已经泡在水里的时候，记得3个字：站起来。3个字，help help help。把板子靠在你的腰上，这样轮椅到前面了。我的泳衣掉下来了。酒庄掉的时候要把脸挡起来，不要让它认出你。浪太大了，这样不行。需要就是那个正常的冲浪板才可以的。差不多吧。I think it's very wholesome. Rico 是一个最好的老师。SUV 立脚好，我撞到你了。撞到你了。怎么办？哦，yes。欢迎各位来到放速摇摆车，等一下你们会2组来做竞赛。3、2、1，Go！Oh my God, I'm going to win!
Cheers。